伊个心啊，所以后摆你会记吼，到落你个阿爸阿妈化病发重了，挂落滚厝，你爱奶奶带伊转来。就你呢？因为到落咪啥样，伊落滚厝断气啊，断气啊，崩溃吼。那无变个念阿弥陀佛，念八点钟无变。因为落滚厝啦哒啦哒，五点钟伊就叫你拖转来了嘛，是，对不？啊，所以呢，会记哦，第一步骤，你家阿爸阿妈，把侬破病退冇死了哈，你卖个白沙去医他，阿爸拉伊用迄款阿拉斯特隆不？那个电的那个气啊，去斯特隆，那很辛苦的，不要这样做，啊，他如果这样做，你用电去电他，如果他活起来啊，他的内脏都已经损坏了。也不能活久了，所以个老人家家查啦，会记吼，妹妹带灯出来，哦，爱倒二次烟的倒该倒位置呢，啊，不是大公，你该带都无该倒二次烟啊，对不？第一，第二，一退你破病了的时候，哦，你退冇事了，伊该往生背啊，往生背你知无？有一条一个斯里曼曼达拉，啊，斯里亚伊唔是名叫往生贝，伊是名叫陀罗尼贝。陀罗尼是意思都是曼达拉，也的意思是叫做斯里曼曼达拉。啊，念咒的贝，其实这条贝呢是给活人用的。我能应该，唔是用多西能应该。就曼加那斯林，伊个这个陀罗尼贝啊，伊功德很大嘛。有你逐摆人死咯，摕来夹个死人个身体哦，身体啊，嘛个呀，这种变个叫做叶名变鬼名咯，叫做往生贝。啊，阿斯里亚叶名是叫做陀罗尼贝。有你这个你个老母啊破病了的时候，你每每爱个夹这个往生贝，要会记来往生贝来变哈，有三张个咒轮，有三四个两百个咒轮。你爱放我心瓜头这个胸部这里，对吧？它有三张咒轮里面哦，你要放在身那个胸部里面，知道吗？然后盖往生被，三张咒轮放在胸口，然后里面还有一包叫做金光明砂，啊，这个金光明砂，它生病的时候你就开始放在哪里呢？注意。看哦，额头跟你一记哦，当破的话啊，用你的指甲姑姑啊，用姑姑拿一点点这里啊，瞪去左巴耳腿啊，学习看看哦，用米粉咯，啊是用恁人查某外裤买晒去的，第一点这边哈，额头，第二呢？喉咙，这里，好、哦，第三，心，乌鲁哈蒂，好、哦，第四呢，手，啊，手中间这里，好、哦，也滴果滴滴，额头，等个罗干，乌鲁哈蒂，跟多阿特拉巴丹啊，了，也不无爱洗好哈，你爱用 body lotion 啦、啊，还是？cream mongka la, ai siêu qua cái quả đó bỏ, bỏ luôn cái xà nó cái xà, họ, mỗi dùng alteco họ, đừng ăn pakai alteco ya, pakai cream, họ quả đó bỏ, bỏ luôn. Hồi liệu này, cái lò lướt thang yên năng á, ý kiến, không có gì đâu, cảm khoai băng than niên A Mi Tho Pho, à, niên A Mi Tho Pho được điệu à, các bạn phải học tập lại lại họ, nó được điệu.它的速度要注意哦，啊，假如你想要这个破病的人哦，他很辛苦，哇，一直挣扎，他一直挣扎，好像有东西在打扰他，冤亲债主在打扰他，拉他的脚，不要让他往生哦。那这时候你不可以先念佛，你要念什么呢？往生咒。要念108遍的往生咒，
南无阿弥陀佛耶，多大杰多耶多地耶多阿弥利陀佛比阿弥利陀悉陀佛比阿弥利陀毗迦兰帝阿弥利陀毗迦兰多揭弥尼揭谛喃是陀迦利娑婆，108遍差不多20分钟念完了，哦，念完往生咒，回向这个生病的人的冤亲债主，哦，回向他的冤亲债主。他家里附近所有的孤魂野鬼，所有无主孤魂，哦，这样回向给他。你等人了的时候，你不如会使个念阿弥陀佛，对不？你卖大一会不辛苦啊，很辛苦的时候啊，你就一直跟他念阿弥陀佛，念一辈子一辈子，一辈子一辈子。今天呢，跟他有冤亲债主在拉他的脚，不要让他走，懂吗？哎，所以你那个目色吼，哎，好的好，哎，痛的，这个是爱惊是阿袂，啊，我等伊个是用用的时候，嗯，好刮的时候，我你个人开始个念阿弥陀佛，念个念未死未死，等你成死我有啦，好，会记哦，一日假如伊咪知影，其他伊会开，伊会开啊，哎，差不多哎等了的时候，你就开始念阿弥陀佛，哦。要以阿弥陀佛的速度，要注意听啊！你们要注意，然后可以录起来。要用引磬，引磬要用两只。为什么呢？东边一只，西边一只。两边啊，要两支。也你一个人卡啊，另外一个人伊伫拉哈先休息咧。到了这个人卡半点钟的时候，等换另外一边爱卡，对不？如果等你卡到手伸的时候，等你卡到软去啊，懂没？啊，所以爱用两支引磬啊，也你卡爱什么时候卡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阿跟陀，知道吗？啊，为什么要用引磬呢？因为爱过世的人一个耳啊听无咪糊，也你这个软件一声有打尖的啵，有尖啊，所以用这个引磬敲，你有一个速度你迈大如鸟如妹哦。阿弥陀佛，阿弥陀，为这个爱死的人对袂着啊，但你擘大大胆较慢淡薄啦。啊，哦，所以袂使想慢，嘛袂使想慢。阿弥陀佛，我来打，一喘袂过啊，一时难得喘袂过。哦，所以伊速度哈，你爱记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要保持这个速度哦，要保持，不可以等一下，因为我常常看很多人他在念佛啊，也不知不觉但如来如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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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哎，好够对呗啊！啊，念经就个朋友哦，你人啊，佛灯念经也好，地果念经也好，念经爱念到来个人会使会有变对。好了没？你自己念个，不不不，念着念着，我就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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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但念到对说话是主机古来机，是主机古来机，是主机古来机，那个念是那念经有咯。好，所以爱念经啊，爱念到来的大众啊，来的人可以跟着我们念经，这样才有意思。不要只有念你自己的经，那就没有意思了。懂没？念经爱过来，念经爱清楚，一句一句。那摩诃拉达那多拉耶耶，那摩阿利耶，一句一句了咩？哎，卖念经念短的经，耶耶哟，嘿，叫做念经不马拉斯，听无？啊，念经爱一句一句爱一拉斯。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对哦，安尼不如够有意思哦。卖念经或者，那念经是在学习什么？什么你知道吗？念经是在学习那个格萨巴兰忍辱，忍辱一句一句来。
然后啊，搞路边的慢慢忍啊，等一下你以后发脾气的时候，你就可以忍起来，懂吗？所以两件事咯，学习我们的忍辱心呐，啊，要有该让个团吼，啊，把拉去敲那个木鱼的人啊，哦，有的木鱼我跟你讲啊，卡个拉腿。一卡木鱼不是用心卡，一是用烂卡，该呀用加八六破茶杯哦。啊，能够卡木鱼是用啊呢，用菩萨阿南无哈拉丹那多啦。那卡木鱼是手咯，又不是为人是卡木鱼是心，好像落当杯哦。啊，所以啊，很多东西你们要慢慢一步一步学哈、哦，很多东西都要学习的。啊，所以那个老母个老化病了，妹妹个念阿弥陀佛，啊，要念阿弥陀佛呢，比如说一家庭你们有20个人，不要一起来20个，不要，2个人一半，我该弄一 group， 啊，但念一点钟了，换第二个 group 一点，啊，你懂没？为何来弄病哦？就讲，不给都来，就该弄，卖来你嘴弄，我该弄来念阿弥陀佛，或念到。一点钟搁换别个人，搁一个 group， 安尼咱念经不如会专心。啊，又该人答，哎，师傅啊，噶老五人无用念，可我个阿妈家己听念佛机会使袂？我答念佛机无用，噶抓你噶老你会念佛机，你该人对念会使。啊，比你卖答，妈，这个念佛机你家己听吼。那有的人更加趣味，把个 headset 来去咯 ，headset， 就把个耳机啊，插耳机，人说嘛，你家己听，这个不可以，因为那人念阿弥陀佛，一个头顶啊，会发光，知道吗？所以我们念阿弥陀佛的时候啊，它会发光，冤亲债主不敢靠近，好，就你告往生呗。那往生背搞了不火化哈，但是往生背要有念经的才有用，没有念经的往生背等于说骗死人，不要用，你买也没有用的，啊，要有加持的往生背，有念咒的往生背，因为这个大藏经一大书机里面就有写了，我、哦、要念什么咒，要念什么咒加持，然后盖在往生的人的身上，这样才有他才能够得到有那个功德。啊，你们不要外面乱买这样，等一下没有用的，哦，浪费钱不了，哦，所以爱不会往生辈子命哦，真的要有念经有加持的，啊，搞老婆就卖鬼，啊，后来，啊，搞了往生辈，爱修爱火葬不可以烧，往生辈要把它折起来，要盖棺的时候往生辈就拿出来，啊。然后三张咒轮也不可以烧，也是拿起来，啊，如果要火葬的，如果要土葬的，哎，干该啊，往生背个三张咒轮全部盖在那个棺材里面。然后如果火葬，等一下火葬好了，这张往生背，哎，可以拿来包那个骨瓮、骨灰瓮啊，包一个红骨鸡啊，还是大会使啊放在一个红的上面、瓮的上面，而是有的人会折莲花。把它折莲花折到美美，然后放在那个瓮下面这样，好、哦，懂吗？然后再来，啊，佛教的不需要用那个，珍珠木嗲啦哈，不需要用珍珠的，因为该啷大啊，我甲马贵喜都爱放珍珠啊，有人问伊珍珠买滴咩，买什么该一大，苏白呀。会更开了，我答念阿弥陀佛的人有更了，不免放珍珠的，强起来去，对不？哦，强起来去，啊！了，搞了佛家该上好就是答，该念阿弥陀佛爱念多久呢？念8点钟到12点钟。为难答，哎呦，师傅啊，但念了你久，当一个身体硬怎么办？我说不会，师傅常常遇到啊，人过世啊。过世念8点钟诶，阿弥陀佛念12点钟啊，一身躯壳软软而已。啊，爱换衫，佫会使换衫。搞老变衫个人啊，
社会的人啊，无念阿弥陀佛，每晚四点钟就停了，不变换衫了。但是个罗念阿弥陀佛的人啊，比如说八点钟、十二点钟无对。所以啊，八过时念到十二点钟啊，手伸软软来个，这就是念阿弥陀佛的功夫，对不？啊，了好你骂。阿未过世的时候，阿是无你过世，咱卖哭咯，卖话要心悲哭，因为当你哭的时候，哭啊，他等下放不下。你有该老人伊安怎会死爱死未死爱死未死，又想着咯，想什么呢？哎呦，我查某囝三十岁、三十五岁还未嫁啊，对不？哎呦啊，过来有该老人说，哎呦，隔壁个阿姨欠我两吊我嘿。啊，你就知影，你该答妈啊！啊，隔壁欠你镭，等你好好行，等我去给讨。你听着，人生买几人生事？对啊，啊，你有该咱个老人个朋友，老人有该是执着啊，执着啊！哎呦，想到伊查某囝未结婚啦，伊查甫囝也未娶某啦，他很担心。但你知影，你做囝时大个囝，你都爱甲安慰，要安慰你个时大人啊，妈。啊，你准会先有路好好行啦！啊，做我个阿弟阿妹啊，阿未到因啊，等我会去甲处理啦。哎呦，你听了，等人了，你好好行了。原来人比较啥是安尼咯吼，执着啊，执着啊，就到伊个囝啊，阿未结婚啊，阿未娶某啊，或者他伊个囝搞到结婚，甲不能等都好就干嘛对不？人是嫁翁嫁啊，互翁拍到乌青结婚，嘛是等来来嘛是伊家阿嬷样去担心住个，对不？啊，所以嘛，感觉，搞落对佛教的观念来看啊，吼，查甫你搞落未无嫁翁，或者你无欠翁的债咯，你未互翁拍乌青一平咯，对不？啊，了你查甫查甫搞落无娶某，或者你无欠某的债咯，即咩咧？有无能个你念到被做吗？对不？哎，我讲，我能给你摸命哩，还是啊？所以啊，每个事情你们要往好的方式、好的方向去想，对不？啊，你有该说，有该咱搞因无囝，也无囝嘛？滴，你无欠囝的钱吗？你无欠囝的钱，你当啊？所以无囝，你卖过去抱囝来着？抱囝，但是也抱囝来给你掠财产，把你花掉，花到完啊！师父看到很多人都是这样，无囝就抱囝，要抱这个囝不好啊！一家伙给了开到了了啊！啊，啥物有厝变碎厝啊！你个老搞因无囝，或者你无欠囝的债嘛？没有，你了不当干嘛安那？所以你都爱欢喜就好了，对不？啊，所以啊，你物件啊，你爱接受，欢喜心去接受啊！要咱不是朋友，咱感觉一执着，不要啥执着，所以你爱给开导咯，开导。所以好侪有物啊，麻蛋哦，好侪人啊，爱死未死，爱死未死，都爱叫师傅去。啊，师傅阿姐啊，阿兄啊，你爱放下哦。来退。来的时候，什么都无杂的，还是？哎，死的时候都笑得，哎呦死了，今天我，哎呦我给教会你做也未用着，哎呦死了，今天也未唔甘愿，对不？执着，你看，所以有的时候啊，要放下，要慢慢放下，啊，不对，你聊来想我累的难啊，我给你打，你想我累的难聊来，我给你打，你有嘛是去解破了嘛？迄个人样，迄个破壳你打金的做的，金的面层啊，金的破壳你捂啊，你袂见到死，你会破咩咩个你拖出来，对吧？啊，我你打你上了来上有镭啦，好不好？你食嘛是食迄碗饭尔，啊是，啊你食两碗，嘛只放两碗就啦，对不？你食油鸡放油鸡淡薄尔，啊高丽菜啊上有啦就好，对不？啊你睇，所以人是啊。啊，有累，搞了会晓做好事，会晓帮助别人，很快乐，很好。但是有累，搞了减下的时候，人条件人需要，你无去满足，你有累不足嘛？无会个，对不？可能我勒跟恁修罗勒跟恁个累啊，不能等到你会个掉个啦。啊，会记啊？你呾大家念地藏经，你先，你呾。
你看哦，地藏经里面个咧打哈，假如你坏的时候，你做好事啊，那个布施啊，全都你这种你求你累，布施福登，100% 是你得嘛咯。但是假如你等到你死的时候，你会惊求你累去做功德，一功德变成要七分啊，功德七分啊，坏嘅人得了得六分呢，死嘅人不如得一分呢，嘛干样袂划咯，不划算。所以要做好事哦，活在世间的时候要赶快做。但是做好事不一定要做出钱哦。啊，就到那无累那去红灯，那谁扫地啊、抹地啊，对不？插花啊，然后去红灯，帮助指甲啊，对不？哈、啊，伊嘛是做功德嘛。所以做功德不是大功，一定爱出累。啊，会记吼，明白呀？佛教来面就是大，你爱好你的命运，命运爱也要好，你要自己做行善，去做好事，不是大哦。你做爱你的命运爱好哈，但去佛堂啊，叫佛祖安顿你的罗刹哎那啥呀罗刹狗，其实你安顿，但今日安顿罗刹，明仔我也喊来去，在马萨拉卡隆重排难啊。要佛祖点呢？佮了阿婆罗刹，你今日做好事嘛？日阿婆罗刹，后日做好坏事了，明日后日又是阿婆罗刹，我大阿弥陀。但世间拢用太难，啊，佛家来改无佮了阿婆罗刹个，哦，因为罗刹你罗刹你做个物件，你爱家己去做好事，慢慢去改掉，哦，对不？假如讲今日佛祖有变人送个了，你做坏事，人将佛祖个了安分多杀，或是佛祖是 mafia class 加急，对不？啊，所以佛家哈，无叫做istilah安分多杀的起啊。啊，假如你命运无好，你安怎爱改？啊，常常念经，念阿弥陀佛，去做好事，行善布施，放生，做烟供，念经，都可以改变你的命运。好、啊。来，话又讲回来，啊，你的妈妈、爸爸如果往生了，你帮他念阿弥陀佛，念到8个钟头、12个小时，才帮他换衣服，哦，来抹身体，啊，要想好搞了有变，卖怕脏，想好搞了有变啦，啊，因为怕脏，别啥不怕脏，别啥在人4点钟对不？还是8点钟？虽然讲搞了佛家来拜打，伊8点钟那是伊灵魂还没有离开。因为人当师傅啊，当个老婆怕针，但你给尸体炒这里卖，我答袂。我家爸无怕针啊，放一礼拜无啦，无唔对，无怕波罗马哩呐，一礼拜无味。但是你爱这里卖呢？啊，我家你能做啊？会记啊？个老婆怕针，一观察来边爱放什么物件？爱听好势啊，听好势啊。第一层爱放米粉，特崩特里古，特崩特里古，kira-kira 20公斤安尼啦。因为特崩特里古伊会使缩水嘛吼，可以吸水。第一层放特崩特里古，哦，第二层放狗皮粉，啊，狗皮粉这里呢，狗皮粉伊会吸味道，会吸味，会吸收味道，哦。第三层放地粉你的吸味就够了，对吧？第四层放什么呢？糖茶粉，檀香粉，檀香粉它会发出香的味道啊，对吧？啊，火料不如放火，火料不如放啊，这个身体，细眼那的身体啊，身体放火料呢，但得放板蓝料。凡人要爱做幼幼，做好像米姑娘安尼幼幼，哦，放，所以呀，伊个凡人伊气味道哈，对啦，所以一礼拜无唔对个，啊，假如无怕针，伊扎拉是安尼做咯，我拉萨聊来阿伯会晓人安尼做咯，假如巴淡，咱比较沙料，这个是师傅家己发明个，哈，啊，因为师傅啊。在咱处理这个死人啊，28米个困难啦，蛮啊，嘛是 OK 啦，哦，一礼拜不无唔对啦，啊，这里佛家界，假如有变大，卖怕针咯，卖怕针。过来，
到啊，像这个老人家，这个凤江那个阿嬷啊，一过是穿海青嘛，对不？穿海青啊，了来有人四千七顶的衫无？有无？七成都就拉八十三有无？啊，到了咱胡家该唔明啦，因为瓜菜内面有做阿婆，他做卖穿七顶的穿海青的哦，哦啊，不要穿那个七成的衣服啊，不要。要嘛，缅甸迄款中国人会无啦？啊，这种人是印尼人，人唔是迄个清朝的时代，诶，戴迄个帽啊，对不？啊，要为人答，啊，师傅啊，我甲阿伯个，我甲阿嬷挂车内边，诶，先放手表哦，我答卖啦。手表通摕去烧嘛，歹去嘛，对不？啊，手表捡人，送互人挂就好啦，哦，啊，要什么？有个人什么啦？搞什么物件咧？衫挂车内面放淡薄的衫就好了，不要放太多。衣服还可以拿去送别人，给别人穿，对吧？啊，要哪是一个喽？有皈依证啊，皈依证没有用掉，你可以放在棺材里面。啊，如果假牙呢，给起呢？啊，给起把那无变颜料，啊，放袂进去。哦，对不？因为咱跟人是要出名，好侪物件，伊都爱放棺材来关。我呾放棺材，问啥物解都无用着咯。还是啊，就你好了，等无如啊，烧烧拿去烧烧好了，无如骨灰放啊放好了放灯。要做请，哎，安怎做请呢？就是七天，第七天是第一个七嘛，对不对？如果要做功德给他。要念经给他，要提早一天，第六日，第二天第二期十四日嘛吼，第十三日先念经给医生，因为每一个期他有投胎的机会一个，所以我们要提早一天先帮他念经，或是布施，或是拿去放生或做烟供啊念经，要提早一天，懂吗？啊，就是这样做，然后七七四十九天。尽量帮他做功德布施啊，然后做烟供啊，放生啊，求业路一个布好红灯啊，就布好老人院啊，布好孤儿院啊，啊，布好后了就是爱回向哦，布施的功德回向那个阿妈什么命啊，要回向所有一切众生。所以佛该处理方法很简单的，是不是？啊，也卖拜吧，阿明。小金爪，免小爪粗，免什么该，很简单的了，不该，物件好简单的，不用很麻烦的，啊，所以这样呢，改天你们的爸爸妈妈往生，你们就会做了，啊，然后如果还会忘记，等下有机会去把当师父的佛堂布达亚那把当，有一本叫做《Tata Cara Mengurus Orang Meninggal Secara Buddhis》，那一本你们要赶快拿来读。啊，每每爱去看，除非要熬夜累，习惯那过时了，会晓处理，懂无？啊，伊黄家字，伊是阿斯利是东南字，师傅已经把它翻译变成印尼话了。所以你们每个人家里有老人的人，要赶快去读这一本。啊，那你如果觉得这一本很好，等一下你可以还去印，也可以送给人家，要给人家知道。不然很多人哈，我讲法，或者世间的人哈，或者那一部游戏，就你打部游戏呢，啊，死了就慢慢个换衫，就辛苦，是咪个？啊，你老无个念阿弥陀佛，个老弄，所以个老乐话话，如果你住在八大嘛，你看呐、啊，往生，比如说你的爸爸妈妈一往生，一通电话打去佛堂，我们佛堂的人马上会去助念，你看。所以住八档还是很有福报哦，啊，了来我们在有没有助念哦？啊，不过后摆你徛了来，搞了不死了，走去八档死咯。啊，红灯，所以八档的五脉盛大，很有福报了。往生有人往有助念，然后每天啊会做烟供，还有往生被慧力法师台湾加持的那个往生被就可以盖住，你看，都很有。福报很有这个因缘，辽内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因为你看我做师父那么久了哈，有来丹永槟榔养丁南桂喜，不如归盖呀，
会使用手算的啊，啊，会记吼。但是你听了师傅安尼讲，后摆你甲阿爸阿妈死，你莫请我来啊，我无来个。啊，所以这个呢，让你们了解，我们了来也是可以这样做。比如说佛堂，你们常常要去佛堂啊，佛堂要成立一个助念团，助念团就是专门跟他念阿弥陀佛的，一断气马上帮他念阿弥陀佛。但是要我们的会员常常又来佛堂的啦，如果你平常没有来佛堂，我哪里可以每个人死你去帮他念，没办法的啦。啊，你比较上八代佛灯，对不？你大概你给老爸老母死嘛，咱那佛灯啊，咱大概爱去给他念咩？不变啦，不变。我昨日你比较上有阿爹爷爷来佛灯供修念经的人，啊，那你去念会使咯。我大概死去念，我给你打一杯死，那成死啊，对不？好客来念阿弥陀佛，你八点钟、十二点钟好客啊，把个样爱干点。一鼓一点钟念，袂使较久，啊，较久，但你无关心了，你念好，啊，不会发光，啊，好，讲到这里有什么问题要问吗？啊，有什么问题要问啊？不然不问，明天我回去了。明天出兵好了，师父就要回宝岛了，哦，然后你们啊，如果不懂的事情，可以问。让很多人也可以知道说，哦，原来是这样，原来是这样，有什么问题可以问。不是密母对哦。啊？不能爱问不？哇，把地聊来给古曼隆重黑板黑板的，什么爱懂了？哎，其他这种搞了卖问哈，但搞了师傅落去的时候，你卖来问我，哎，师傅啊，我问了吼，一条不单眼杂网。kalau cicung menghang gratis ya, ini nang dah sih nang sih, oh cuci oh, cicung nang kau menghoi mai menghang, tapi begitu suruh lo dia ke, ai baru ai cak cuci itu lah ya, suruh apa menghoi, neng neng, kalau tuh, ah, usmi mungtoy oh, lai.Selimut mantra biasa kalau ibu apa yang awak tengkui ya sih, kalau tuh saya kah liok, ah, si kah kah lang, si kah lipat lang. Oh, boh, cobai kah. Cobai kah. Jadi nang kalau misalnya nang biasa kalau ibu apa lah, ai si kanang sia jang to ah, dia boh kanang mui dia boh, gua kah nang jik mei u pun saya kah lai kah. Jadi ni dia kui aslinya bukan untuk si nang kah, biasa si untuk wah nang kah.哦，你讲到那个咯，那我们本身啊，挂个那个咯，破病那胃酸啊，那啥呢？或者那身体不对劲啊，或者可能胃的啵啊，你叫来做回诊。啊，你哩好。你人家师傅在听个呢是什么呀？沙。一金光明沙一来背，有一包，有一包沙，有一包沙，一沙背有五两斤啊，五两斤的沙。都两三斤。啊，我都杀给破病当了的时候，你都爱点了。可能咱比亚萨安尼破病，比亚萨的咱破病也会爱死了，免挨了。你该说都免挨哦。可那啥呢？伊爱惊了，黑宝刷爱求来，因为伊个哩刷不给都点了，顶也发根啊，也发根。要往生背陀罗尼背哈，斯里摩曼德拉，你爱修罗出来准备，每一届咱个来爱准备变变。就你唔当时你给妈妈问人家贵死哈，你哎求慢慢求来哎，好。但是我跟你讲哈，陀罗尼贝还是往生贝，你不会会掉啊，不能登都会会掉。就你讲呢，转到你今日不会掉哦，不会你敢修我来嘛？修我来，了马上让做飞机的哩，了来做飞机哎去把声嘛。哎，曼那刀一背起，痛，对不？背会掉，硬背掉嘛，对不？哈，所以嘛，个呢，假如比亚萨师傅你听，师傅会搭起病吗？我给搭起过来病哈，有一条往生病。哈，嘛个呢，
有该咱搭师傅啊，我唔敢坐飞，我唔敢坐飞机，我搭我上暑假坐飞机啊。就呢，因为伊个飞机个落架个时候，我都想到极乐世界哦，头前咯，砰，搞了，搞了，搞了对不？啊，你来，啊你，眼多个人是精神了未？啊，所以伊往生辈啊，爱坐飞机个时候放落那个心肝头这个。啊！坐飞机个落碰的时候，搞了咯，啊对不？啊，个落飞机个落来，咱个会使念阿弥陀佛咧。啊，嘛个样个落会，咱唔敢坐飞机的，咱师傅教你，咱上岗放了。查人家上岗放哎样做呢？就是伊个飞机落架的时候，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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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哈，差不多爱搞了，爱搞了，爱搞了，你看，你懂没？后摆你就袂惊坐飞机了，对啊，也你接团哈，可能这个sering masalah oh itu untuk satu orang satu atau untuk satu orang satu orang satu, satu orang setiap,因为全都这个贵时间能一家一功德一念得了，一念得了，啊，也你不是带来公司呀，啊公司，啊不不不公司 ，OK， 啊。该呀，那没观察对不？观察哈，观察啊，所以世间有一款物件，每只三只无人爱，你知未？每只三只啊，买一套免费一套无人爱，什么物件你知未？观察咯，每只该观察，三只该观察，你真爱。啊，所以咱佛教咧，这往生辈，搞了你爱得到这个往生辈，爱有很有福报的，没有福报啊，你买得到用不到，用不到。所以咱把当地的摸掉啊，咱洗个面膜啊，还膜不？往生辈有念经的往生辈，我教去半点钟念人生不如吧。啊，嘛，今日就你咱好相信用这个往生辈，要往生辈为咱个。搞了往生币，你爱去买，去台湾买咯。慧律法师迄、那个，一条一千块的台币，就比古来五十五万。把当的红灯布袋那有卖一条六十块，新加坡有卖一条一百零八块。慧律法师念经的吼，啊，要有该难打，哎呦师傅啊，我无镭啊，这里买，买这里，你来找黑币师傅，我送你六十块，我出，系无？啊！特别你买大吉古红鸡，你搞我打你无镭啦，是？哈、啊！搞老你不得无镭，你搞我打袂起哩，你去把刀我送个。好 ，OK， 够我？系啊。啊来，咩？师傅，咱点火的时候，咱过点正念经，念火咱七声，是咩？我点一摆来个，我点个一摆来个。对，日你七星许又是点一摆，敢那一一包沙变聚油个咯，一聚油个。日你一包沙众多个咯，你爱清明个时候爱去拜王个，拜王啊，你会使捡淡薄沙去压的，你该喷，你该阿公阿嬷个喷雾，撒在头部这边，啊，撒金光明沙个时候，你念往生咒，撒好了，你就要撒金光明沙的功德。回向这里所有的孤魂野鬼、无主孤魂，就是那包沙哈功德很大个。你记吼，你去盆墓拜盆墓啊，你爱撒好了，要回向给一切众生。你卖打回向给我甲阿公阿妈俩，等等来发烧啊！你打，今天呢，好鬼怕。你打你做功德，今年无偌易苦啊，等发烧。哦，所以清明的时候会使去啊，撒金光明沙的，哦。来，够有无？啊，来，麦，可能听，所以啊，人会知这个。如果我们的家里有人好像萨基格拉萨，他可以用他的往生的舍利弗达，往生贝，可以用再用吗？那个人用可以。如果那个人用了好了，可以别人可以吗？那可以他用。可以一个人可以啊？对。他用，不用给别人用，他自己用的。哦、oh. 啊。
如果要买新衣服，对对，他一个人就一条，他用的，不要给别人用。好，他对也是要他，因为改天可以用到嘛。好，谢谢师傅。好，弥陀佛。还有吗？来，请我塞这里我我的 spot。啊，外裤是咪蒙对哦？啊？我是咪蒙对的蒙不？我今天这种这种蒙蒙 gratis 会使蒙啊？啊？啊？哎呦，做人这里做单的嘛 ，plastic 啊，下是 A B C， 啊啊，对不？阿灰阿鸡阿阿阿龙中阿嘛阿狗阿兔阿喵，哦，哎，做单刀个贵贵贵贵的嘛，伊 plastic 迄个你个虾喵嘛，哦，好，够有无？来，尽量尽量问，免排免修理个。也是在是问师傅，但也陀螺尼被未来坑放的个，放落来了放的个。啊，你搞了转到你别啥路拜阿娘有拖不？有抽屉你就收在抽屉咯。或是别啥你搞念经，你就放落都定位这里吗？啊，念经的时候你顺便这样念经念经。啊，爱修修能归吹的顶来。你卖收去设置木凳，人吹袂掉嘛？你卖收好像金雕安尼哦，大概人个爱会退会掉个，哦，退会掉个，了你爱写遗嘱咯，写遗嘱。哦，啊，我后摆我死吼，啊，你袂使甲我拜把，啊，你卖甲我用金纸。卖甲我烧纸厝，对无？啊，了伊个我个家，我个财产等，爱交去一个福灯顺帮，会使就个。啊，啊是爱交予师傅，会使就个，是得唔得我着咯？哈哈哈！哦，够有无？哎呀，往生贝哦，如果弄到血，就是把它用清水洗，然后把它晾干就可以。如果没有弄到血，不是要洗的，不是用洗。好，除非有一些人他生病什么，他会出血，弄到血，用清水把它洗一下，然后晾干就把它折起来就可以。好，因为那条往生贝很好用的，跟你讲，生病的人呢、啊，有时候生病不好哦，你拿来做被子盖它。哎，盖像我的姐姐就是一样哦，她生病哦，有去吹当机也未好，吹锣棍也未好，当然去吹师傅咯。啊，我着往生背当中可以一条我搭，今日叫去做回港，今日港马日起来好好。意思话滴有物件，还是可能下降头哦。啊，往生背搞落去的时候，哇，滴物件走咯。好、啊，哎，够了。我太了来阿伟安尼普遍哦，格罗巴淡哦，不甘巴路很多人很普遍了啊，所以了来你太甘巴淡安尼梗了，但是还没有这个福报啊，啊，希望这一次师父来啊，你们有听到这个法门，有往生辈，有做烟供，做施食，你看，这边但用槟榔的贵啊，无来爱有福报，但是好吃，系哦，对啦，但是做烟供啊，布施会能吃。啊，哎呀，愿以此功德，回向往生者，沈凤江，回向此地，所有地基族，所有孤魂野鬼，回向个人累劫，冤亲债主。个性门中，历代祖先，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
若有见闻者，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同生。